在中医里面，这个脾胃的气呢，它会被整合，所以有些湿气要经由大便啊、流汗啊出去。可是当我们太累的时候，我们身体其实它管不到这个部分，它就会就是 let it go 了，就是让它在那子。那以后时间久了以后，就形成我们身体一种痰湿体质。那痰湿体质的先天就是因为它气虚的，哪里气虚呢？脾胃的气比较虚，脾胃的那个功能的那个推动那个好的气的流动的那个状况降低。太劳累了哦，昨天呢工作好忙哦，所以这个部分跟我们的疲劳有关系，就或者是呢先天上面的这个我们说肾气不足，年纪大的时候它有一个肾气的不足，所以更年期之后有些人呢荷尔蒙开始不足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不仅容易发胖，也很容易就会出现我们刚刚说的这种打呼的现象。